28日，爱尔兰皇家科学院院士、国际著名食品科学与工程专家孙大文在广州接受记者专访时表示，建立食品碳指标分级体系对中国食品工业的发展是有利的。他设想率先在全世界建立食品碳指标，建立一个碳指标分级体系，当人们手里拿到一个食品时，能够知道它的碳排放是多少。整个食品链你如果来考虑的话，它的总排放是占全球排放的1/3，虽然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排放源，因为现在这个低碳因素影响很大，我估计在几年以后，可能这个分级系统会用到这个碳排放这一方面。孙大文说，碳指标分级体系是一个相当复杂的体系，但也是低碳经济发展的大趋势。如果中国做得早，将在国际竞争中占据更有利的位置。那如果有这个碳足迹或碳指标的那个指数的话呢，很有可能再过5年10年，如果整个欧洲首先实行起来的话，如果中国这方面不做，那它可能就可以利用这个来作为一个堡垒，说你这个碳指数或者碳指标或者碳排放之类的东西，就说你超过多少，我就不让你进入欧盟，或者甚至不然的话，他有可能就来征收碳税，那么就会影响到我们以后这个工业的发展，食品工业的发展。作为广东省领军人才，孙大文正与华南理工大学开展合作项目，他希望利用在海外积累的经验、技术和成果，建立食品碳指标分级体系，建立食品安全工程和无损食品检测的应用与研究。那无损检测也涉及到一个安全问题了，就是你没有接触检测嘛，那就是也会产品会安全一点。据我所知，广东在无损检测这一方面的研究还是比较少，或者说没有。我现在在那边是用那个高光谱技术，就是光谱再加图像。孙大文表示，现在很多对食品安全的研究都是从微生物角度去做，而且是在最后的成品环节去检测。他将另辟蹊径，从加工工程的角度去研究，希望对如今出现的一些食品安全问题将有所帮助。食品安全工程呢，我是想通过工程的手段来确保食品安全，就是说我通过工程，像温度啊、压力啊等等这些加工过程的这些手段，然后来保证我最后加工出来的食品是安全的。